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家的前面呢是 golf 等等一开，哇，心旷神怡呀！你看，我们看出去。Hello， 在视频前里大家午安，我君送换酒店后翻产 ，JS Property。好，今天呢，我来到一个很不一样的地方，是不是我背景很吸引人？好，没有错呢。今天呢，来到我们住宅区，走路就可以到高尔夫球的地方。相信整个新山也很少听到，但是这边呢，我第一次进来，但是呢，这边给我的印象很深刻。今天呢，我是来到哪里给介绍这一边的一个屋子？这一边呢，算是一个新屋子、新项目，是对发展商的。这一边呢，就是之前你们可能会有听过的森林城市 Forest City， 所以在这一边今天给你们介绍的呢是一个 Gardening House， 它是一个算是田字形的屋子。然后呢，你可以看到我左边跟右边是不是有一点点不同？没有错，我左边这一边呢，它是2房了，整间屋子，但是只有2间房间，是什么 concept？ 我告诉你，这边呢给我的感觉是什么？这边脱离了家的感觉。家呢，就是一个可能要很大的空间啊，然后呢，可能给孩子啊、家人啊跑来跑去的地方是吗？但是这一边呢，这个屋子的想法是不一样的。这一边呢是给你 relax， 给你 resort 的感觉。你可以看到这边周围的环境呢，哇哦，真的是给到我这种感觉啦，好像是我去到那种底沙路啊等等啊，有 resort 度假的感觉嘞。来，我们来进来看看。所以呢，这边我的左边这个呢是2房款的。然后我右边这一边呢是3房款的，我3房款这一款呢，哇哦！我告诉你，这个里面等下我们进去啊，真的感觉很不一样。首先呢，如果我们买了这个屋子的话呢，它有送什么？你可以看得到，屋子外观呢基本是 strata 来的，所以呢它给你怎样就是怎样，而且呢它还外包你外面的 real landscaping， 花花草草都种好给你。如果这些东西是一片空地的话，你要自己种啊，又费钱又费力啦。来，我们来看看。所以整间屋子呢，为什么我讲这边呢的感觉会很不同，很resort的风格？因为呢，它这一边呢很强调于它的空间，它不是讲把每个空间用得很实际啊，然后呢就是要做客厅大大样子啊，没有，它把阳台呀做到真的是很 standard。来，走，我们来看看先。所以在这一边的话，你可以看得到这个3个房款，它就是有底楼啊、1楼啊、2楼啊，当然它这边呢都是用每平方米来算的。底楼的话呢，都是101的平方米，然后呢，1楼是96平方米，然后到最高楼呢是74平方米，每一层呢都有属于自己的空间。relaxing， 走，我们来看看。你看到我们一进来呢，这是它的客厅的一个地方，所以这边基本上每间屋子呢，它的挑高都是一模一样高的，所以四周的玻璃呢，你可以看得到非常的高挑，而且呢，你可以看得到很高啦。所以它原本给你的一些配套啊等等啊都是蛮实用的。怎么说呢？就是这种上下的壁橱啊这种啊，它都是有包给你的。当然这种家私就没有啦。但是这些呢，我相信你可以选你自己喜欢的。以空间感来说呢，我相信很足够啦。就是如同我刚刚所强调的，这边呢不用给你柴米油盐，因为你不可能来到这种环境自己煮嘛，是不是？要么点外卖。要么呢，可能来这边啊，来 chill 来 party 啊，这边是你的度假屋，远离压力的一个地方。来，我们看看，我们来到楼下，楼下这边呢，除了客厅啊跟厨房的空间，我们再进来这边，这边呢是它的底楼的一个房间，我们呢这边绕来看看。所以呢，它这个房间呢有什么特点？这边呢，随着我角度转过来，这边我们看向外面的话呢。底楼呢，它是一个透光玻璃，可以看到外面的 golf 的啊，当然只有这一排啦，可能其他屋子没有，但是呢，它的透光度呢是很不错的，给到我们这种感觉。然后我们出来的，我左边这个广角呢，我们镜头扫过去看，这一边呢就是它的厕所区，是没有错。然后呢，它也很利用每个角落啦。我们下来这一边的话呢。它有一个可能洗衣的一个地方啊，这边的洗衣服啦，然后外面这一边呢，也是可以给你放置洗衣服的地方啊。可能你会觉得这个空间比较小一点，拿来度假的嘛，是不是？可能打高尔夫球的同时啊，来这边啊，跟朋友坐住聊天，楼上 barbecue 什么都行啊哈。
然后我们上来看看，所以它的每一层呢都有自己的空间。为什么我才要拍这个3房款？它每一层呢都是很强调于它的私人空间。所以我们来到这个1楼的空间，你可以看得到啊，超大的房间，再配上呢自己私人的balcony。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家的前面呢是 golf 等等呢，一开，哇，心旷神怡呀！你看，我们看出去，有那个画面，有那个感觉好吗？啊，这个不是今天请的演员呐，是真的是有人在这边打 golf 啦。然后晚上基本上给的料都很不错，而且呢，下面的地砖等等呢，就是像这样子的情况卖给你的。哈，这个虽然它是样板屋，但是呢，它整件的情况就如同视频中所呈现的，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completion 啊。来这边呢，1楼我们看完了，我们呢去到2楼。2楼这一边呢，就是我们讲的主人房，更凸显房间大小的地方。所以我们一进来这一边，你可以看得到厨啊这些它都做好好的。然后呢，这边一进来，床的空间等等，很大一下嘞。所以这一边呢，你可以想象，哇，这样子一个窗一起来呢，阳光照射进来，哇，整个人真的是很精神。如果呢，就是讲，家里啊是可能在新加坡等等，但是要来这一边，可能来度假、来打 golf、来这边走走的话呢，这边可以让你疏解压力一个好地方啊，作为一个小民宿小别墅。然后我们再看看主人房的一个厕所区。好，我们再去楼上看看，它这一个屋子的特色呢，就是它的露天的那个露天台它把空间特别的多。这边我开一点点罢了啦。所以在这边外面呢，你可以看得到，可以很秋，真的很秋。所以这边不是讲给你拿来住，当然如果你的家庭成员没有那么多的话，当然这个你可以拿来住。只是呢，如果对于我们本身它的 locker 来讲，我们会觉得很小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就以为是家嘛，但是这个它不是家的一个概念，它是呢一个民宿、一个resort度假屋的概念，你可以看得到。但它从画面中呈现得出来的。好，这边我也相信也是给你们看到七七八八了。这边呢，我来给你们梳理详情跟这边的地理位置啦。这一边呢是在 Forest City 森林城市，然后呢，它这一边呢目前有在卖的 Cluster 这2款，2房到3房，所以建筑面积呢大概是来到2000到2900多平方尺。然后这边呢是永久地契的，而且呢是有保安卫理，有私人的管家。然后这里的地理位置呢也是很策略性的一个地点，15分钟呢是可以到新加坡第2关卡的。这边周围都有那种国际学校都有那种 restaurant 或者是呢就是水上游乐园，或者是免税城。再加上最近我们政府很极力推荐的这一边的一个政策，就是 SEZ， 就是金融特区。相信在视频中的你们懂得也知道啦。然后呢，这边如果要设起第2家园的话呢，这边也是很福利support，就是全力支持的。好，如果是这样子的一个屋子，在我们本身这边 Logger 的那一区的话，基本都是要200万起跳，跑不掉了。但是这一边呢，卖多少钱？不用200万，100多万罢了。而且呢，律师费这种基本的费用都有包。如果呢想了解更多详情的，你可以与我取得联系，我给更多详情。这时候我们可以线下来看这一边的屋子，来看这边的环境，我都可以带你来看所以今天的视频也是到这边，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